我们来聊聊每个人的家里可能都有的一个神秘角落，就是你家冰箱的最深处。今天呢，我们就一起戴上产品经理的这副眼镜，来好好的拆解一个专门解决这个老问题的聪明科技方案，看看它的市场价值究竟在哪里。好，那我们就先从这个问题开始吧。你的冰箱是不是也藏了很多你早就忘记的秘密？比方说那些买来要做沙拉的酱料啦，只用过那么一次的特殊香料啊，它们是不是就静静地躺在那里，直到某天你大扫除的时候才一声惊觉它们的存在？没错，这些被遗忘的秘密，最后往往只通向一个我们最不愿面对的结果，那就是浪费。你看看这个画面，是不是感觉超熟悉的？那种哎呀又放到过期了的懊恼感，就是我们今天要来分析，而且要彻底解决的核心痛点。好的，那我们就真的来掀开这个被遗忘的冰箱角落，好好看一看这个超级普遍的现象背后，到底隐藏了哪些具体的问题。如果从一个产品经理的角度来看，这些每一个都是使用者的痛点呐。首先，食材就这样悄悄过期了，这不只是钱的问题哦，更是水电这些资源的浪费。再来，一不小心还可能变成食安风险。但最关键的是什么？是我们手上完全没有一个有效的预警机制，只能每次都等到事情发生了，才被动的去收拾残局。这就很奇怪了哦。既然这个困扰几乎人人都会遇到，那为什么市面上那些所谓的智慧管理方案，好像总是没办法真正解决问题？这在一个产品经理的眼中，就是最大的机会，也就是所谓的市场缺口。你看哦，现在市场上的解法主要就两个极端，但偏偏都有致命伤。左边的智慧冰箱，动不动就好几万，甚至十几万，那个价格门槛真的太高了，对大部分的家庭来说，荷包实在太痛。那右边呢？手动管理 App， 它要你买完菜回家累个半死，还要自己一个一个把品名、有效期限打进去。说真的，这根本是在考验你的内心嘛。大部分的人用没几次就放弃了。所以关键就在这句话了，一个真正好的产品，绝对不应该是去增加使用者的负担。现有的方案，一个是沉重的经济负担，另一个是超级烦人的操作负担。这就是为什么他们一直没办法普及的核心原因。那么有没有可能有一种方法，既不用花大钱，又一点都不麻烦呢？接下来要介绍的这个方案就提出了一个非常聪明的外挂概念，可以说它彻底改变了整个游戏规则。它的核心理念超聪明，不是要你丢掉旧冰箱，而是给你一个低成本的 AI 摄影模组，让你可以直接外挂到你家现有的冰箱上。这代表什么？这代表它直接把那个最贵的硬体门槛给拆了，不管你是租屋族还是家里已经有惯用冰箱的家庭，通通都可以轻松升级。它的运作流程真的非常漂亮，你看哦，第一步安装超简单，第二步也是最神奇的地方来咯。当你把食物放进冰箱时， AI 会透过电脑视觉和文字辨识技术，自动读取包装上的品名跟有效期限。然后第三步，所有资讯就无痛地同步到你的手机 App 里了，所有你觉得麻烦的事， AI 全都帮你搞定。这两张图就完美展示了这个有点像魔法的过程，从 AI 镜头扫描实体的标签，到你的手机上出现一个整理的好好的数位食物库存清单，整个过程几乎完全自动。你想想看，从此告别手动盘点的噩梦，这才是我们想要的科技嘛，对不对？ OK， 到这里我们看到一个很聪明的产品诞生了，但是一个聪明的产品要怎么样才能转化成巨大的市场价值？这就是我们分析的下半场，也是最精彩的部分。你看这张表，它就是这次分析的精华。我们可以看到这个产品的价值主张完美的一对一的对应了市场上每一个痛点。面对智慧家电太贵这个痛点，它用低成本直接破解；面对手动输入太麻烦，它用 AI 自动化提供无痛体验。但最厉害、最画龙点睛的是第三点，它还解决了一个更深层次的渴望，就是透过减少浪费，把你家个人的厨房管理跟全球的永续目标漂亮的连接起来。这个连结就让整个产品的格局瞬间拉高了好几个档次。你知道吗？食物浪费其实是全球碳排放的主要来源之一，所以这个小小的装置，它不只是为了你个人方便而已，它更是让每一个家庭都可以在日常生活中轻轻松松地参与联合国永续发展目标里的第13项气候行动。它让这个产品的价值从个人便利一口气提升到了社会责任的层次。所以最后让我们回到这个问题来思考一下，这个案例其实完美地印证了一件事。有时候最颠覆的创新，并不是去发明一个全新的东西，反而是为我们早就习以为常的旧事物，去装上一双看得懂未来的更聪明的眼睛。你觉得呢？